最近有喜欢的人想要脱单吗？黄轩吧，人家结婚了，有差吗？因为今天黄轩也是光头造型，是你有没有觉得自己被威胁？那个是不会的，他毕竟长得也还好。有，我刚刚一上来休息室的时候就有这一系列光头，我以为我来到少林寺，我想说今天是要干嘛？人生很难得可以一次吃。但人参不能拿来丢，因为会变人身攻击。对。今天服装造型的灵感是什么？就是那个你有去逛夜市是不是？因为我们有一个节目叫做哦夜市，不是我们一起去拍的。所以呢，我们去逛夜市的时候呢，你就会看到那个防太阳、防雨的那个布，有没有？就是那一个布啦。然后刚好呢，今天要吃鹅啊煎，鹅啊煎呢就是海鲜，鹅啊煎是海鲜吗？对。反正海鲜呢就是蓝色的这个海，所以呢就是有双重的灵感。所以是你想好，然后再去请服装师做？没有，就是服装先出来，再把灵感套上去。而且我很适合吧，我觉得我驾驭得了这一套啊。只有你才驾驭得了。对呀，你想想看，金针菇顺这一套，二志伟哥应该可以。最近有喜欢的人想要脱单吗？我最近有喜欢的人想要脱单吗？黄轩吧，黄轩我爱你哦，这样。人家结婚了，有差吗？可今天那个有几间的老板长得蛮帅的呢，所以呢，我分数应该就是给那一间。我说了算。然后呢，有几间老板娘呢，今天看到我叫我帅哥。要当一个有礼貌的人，要不要做功课一点啊？分数就不会那么高了，管他好不好吃。那你喜欢的男生都是哪种类型？其实没有在挑嘞，只要是男的都。对，带把的。最好我看到你到底怎么用这一段。阿达跟美丽本人还有曾志伟，哪一个比较接近你的理想型？志伟哥，为什么？因为感觉他很有钱。你这每个人标准都不一样。他来这边的车好大哦。谈恋爱要过得很舒服嘛，对不对？而且他的休息室冷气又很凉。因为美丽本人跟那个阿达哥还跟我一起用休息室。竹尾呀，他们的夜市的人啊，其实他们都很好哎。那几间我给他们比较低分数的夜市的老板呐，还会就来跟我聊天呐，所以会来问我说：“我的东西有那么难吃吗？”我说还好啦，可是我这边就是可能偏酸这样。他说哦，就这样而已。所以最后还是有友好的交流，超级友好的啊，自己就是让我越敢讲了。Hello， 大家好，我是韩龟煎菇，很好笑。上次导演说我讲自己的名字讲得很不顺，但是我平常就说煎菇讲。你在夜市有没有看到什么东西想要做成联名商品的吗？联名商品吗？我这个人呢最喜欢那个卤肉饭。我跟大家说，卤肉饭搭配韩国的新奇，然后再搭配韩国的那个海苔，超好吃。这是我从大学开始在吃的一个秘方。你喜欢台湾男生还是韩国男生？这个跟夜市完全没有关系啊。那个我觉得台湾人有一个魅力是他们比较细心一点、细腻一点，比较懂女生在想什么。韩国男生可能比较知道大一点的啊，台湾男生就知道一些细腻的，很棒。蚵仔煎战士需要戴手套，因为这是对于食物的神圣。就是不留指纹的意思。是，我平常吃饭是不戴手套，但我今天吃蚵仔煎，我一定要戴手套，因为我在讲的是蚵仔煎吃得好，手套先戴好；蚵仔煎不好，手套会知道。你有没有想过要当节目主持人？倒是没有想那么多因为我本身今天是秉持着一个蚵仔煎白金精英协会里面的一个士官长，然后我也是身为这个本格派蚵仔煎战士，所以对于这个蚵仔煎的神圣性是不可玷污的。所以如果我想到其他的非分之想，都是对于蚵仔煎的不敬。所以在这边我要 shout out to 蚵仔煎，还有我的蚵仔煎。第一次担任美食节目评审吗？
其实是我对这件事情蛮有兴趣的，因为我觉得美食竞赛其实是很残酷的，因为一道接着一道，其实那个味道的鲜明的程度，在你内心很快就会产生一个排名跟高低之分。但是我还是说，美食没有优劣，因为你刚刚的评语都非常的真诚、真切、直接，是，你会不会担心等下走不出去？我会担心没办法去花园夜市跟一中商圈呢。我的排名哦，我跟大家说，我的排名不是在于这个食物好不好吃，我是以一个我对于蚵仔煎这个美味，我个人的标准，但不代表他们不符合我的这个标准，代表他们不是好吃的东西，他们非常好吃，但是可能在我对蚵仔煎的这个标准可能过高，但是我还是爱他们。对，我不能给他们这个，但我可以给他们这个。对于3位评审的评语，我是给予包容，我给予足够的尊重，给予高度的肯定，但是我并不苟同。你是从小就特别喜欢吃蚵仔煎？对，我特别喜欢吃蚵仔煎诶，我真的很喜欢吃蚵仔煎。其实我今天真的是冲着蚵仔煎来的。宁夏夜市这个圆环边这个，今天是排我第2名嘛，它原本是我第1名，我也超常去吃。南机场的夜市其实我也吃过，没想到今天杀出了一个高雄瑞丰夜市的蚵仔煎，直接窜升冠军。宁夏跟瑞丰真的蛮厉害的，我觉得他们在我这个各项指标里面都几近满分了。因为人生很难得可以一次吃，但人生不能拿来丢，因为会变人身攻击。对，蛮饱的。你在夜市有没有必吃什么？我自己想想看哈，我自己去夜市其实要看哪一间夜市，因为每一间夜市都有它独特我喜欢的东西。像今天瑞丰夜市，我的hometown，我其实就住瑞丰夜市对面，所以瑞丰夜市的东西对我而言如数家珍。我今天心情好，我就会先去吃个蒙古烤肉，或者在后面吃个万国的铁板牛排。但我首先一定会做的是，我会在最开头的地方买一杯红茶鲜乳，这是我基本的一个要求。然后如果到宁夏的话，宁夏我会吃爆爆龙火锅，在这边跟大家推荐一下。看起来虽然好像有点脏，但是很好吃。这些都是你自己找的吗？对，因为其实我之前做那个旅游节目嘛，所以其实台湾的夜市真的拍了很多。就夜市你说必吃什么的话，其实那都要看个人喜好或者是童年回忆。但其实整个台湾的夜市，好像你会以为东西卖的差不多吗？没有，台南有卖鳄鱼那鳄鱼火锅。那种东西，我觉得就很适合大家去到每一个夜市，然后特别去给他吃一下那间夜市最特别的美食，因为它符合当地的这个特色。像花莲的东大门也会有符合，就是有一些原住民的料理。每一个夜市它在哪里，然后去吃，这个比较重要。那你有没有在夜市一定不会吃的？在夜市一定不会吃的，就跟我在全世界一定不会吃的东西好像是一样，因为我不敢吃青椒了，我去夜市也不会吃青椒那种的。应该是说春夏秋冬四季吧，你要符合季节。像我夏天，我是绝对不会吃药炖排骨的哥。夏天吃药炖排骨，绝对是香港、韩国、日本人，他们没有机会了，一定要吃吃看，不然那太补了。身为一个美食 YouTuber， 会不会比较想当评审？这完全是不想的。我的妈呀，这个节目当评审实在是太刺激了，因为这个真的会完全的断人家财路。Oh my god， 这个东西，这个节目播出去太激烈，我觉得这个真的非常的特别啊，真的很刺激。因为外国的朋友来，可能有一些都已经知道北中南的口味是不一样的。所以像我南部人，我会觉得很多东西甜口我是喜欢的，可是在北部就会觉得这东西太甜。所以我自己觉得美食，如果只要是老板用心去呈现出来的料理，它从来都不该被评好不好吃，只是你喜不喜欢而已。我还是可以当评审嘛。那你会不会想做一个酒吧王之类的？酒吧王吗？那不会，酒吧王太可怕了吧？比调酒是不是？哇，那太刺激了，比个喝下王好了。喝下王会有点意思。第2次录影的感受有没有不一样？因为我的部分是负责访问每一个店家他们在上菜的时候的过程，所以很开心的是就是可以跟不同的店家访问他们的故事，很不一样的体验。因为有一些店家我们去吃会问说，老板请问一下你们做几年了？那老板就觉得你是疯子，或者说老板你一天卖多少份？这么多，那你开什么车？刚刚就是那样访问，我就觉得很开心，就是可以知道说，原来他的姐姐是在养蚵的。然后，所以他们就进了鹅啊，然后自己跟先生做，然后有了小朋友，又再传给小朋友，然后最小的有从17岁就开始帮忙家里，因为有时候你去夜市，你就可以看到小朋友可能穿着高中制服，下课就来帮忙的，哇，那个感觉就会很特别。我觉得了解他们背后的故事，我会觉得很开心。这一集的参赛选手颜值好像特别好啊，应该是管委会开始走一些奥博了。我们每一集的参赛者是不同的，管委会都是同一个，所以经过上一次之后呢，管委会基本上大走心，每一个回去就已经在开始
安排战术已经不止在料理的部分，他们连颜值都开始。有没有看到娘娘特别注重颜值？长得蛮帅的呢，我分数应该就是给那一间。他有在看，有他看中一个了，对他已经看中了，好像是宁夏的3代，那个也是算看得准。那真的贼有钱，谈恋爱要过得很舒服嘛，对不对？仔细想一下，因为我都只吃南机场，如果在南机场夜市我必吃的话，就会是我不能告诉你我吃什么，因为你们会去吃。那我会跟你讲我第2个想吃的东西，那个叫做来来水饺，你们就去吃来来水饺，来来水饺好好吃哦，好好吃哦。第一个可以有个大方向吗？第一个也是水饺，但是是另一家水饺。秀汤，秀汤才是王来比较好吃，最好是你才不懂吃哎，不懂吃。我从小吃到大，我都在吃秀汤，来不来啊？也很棒。还有一个我必吃，就是在外面有一排果汁店，然后离中一国小最近的那间果汁店，我自己是蛮常去喝的。以上，我一定不会吃的就是鹅啊，鹅啊煎我。没有，南机场不是有一间鹅啊煎，今天有来比赛，南机场也只有那一间，但是我会去吃它的虾仁煎或者是花枝煎，我会怕那个鹅啊那颗球爆掉之后，然后满嘴的味道，我就对我会有这样的反应。你去了一趟朝圣之路嗨，你在路上有没有吃到觉得可以拿来夜市卖的东西？我跟你讲，我在朝圣之路吃的每一个东西，我就只能说我们亚洲食物太好吃了，没有一个东西可以带回来的，没有。西班牙有个东西叫 tapas 是配酒的小菜，其中一样菜超级过分，拿腌过的辣椒、腌过的酸黄瓜跟鲫鱼罐头3个东西，然后不规则的串在一起，一串卖出去，干什么？那你就是等于拿硬瓜跟脆瓜还有老船长鲔鱼罐头串在一起拿去卖，阿米赶快！所以我在那边的时候，我一直想把亚洲的东西带过去。如果有机会可以在那边做一个实境节目，我也想要做，就在那边开一个 local 食物的餐厅，因为我在那边吃的东西一直很想说，有个酱油或者是辣椒或者是蒜头拌在一起，那个都会好吃很多。他们对我可以3秒入睡这件事情感觉到蛮震惊的，对我只要一累，不管晚上10点11点那边天还是亮的，我就可以直接入睡。他们的怪癖就是卢广仲走太快啊，李玉玺走太快。以上。因为今天黄轩也是光头造型，是你有没有觉得自己被威胁，帅度各方面？那个是不会的，他毕竟长得也还好。其实就是说，如果要纯比外观的话，我就是肯定是不会输他，毕竟我的工作是卖脸的。黄轩就是对，他就卖才艺就够了。我是觉得太聒噪了，就是1集只有1个小时，后期要怎么剪？但是好球，因为那个效果很满，我喜欢。那等一下下一集是你的好友李玉玺，是你有没有要传授他一点 paper？该讲话的时候就讲话，不要多。我们多的我们留到我们 podcast 聊，没有啦，因为李玉玺其实就是中规中矩的帅哥啦，他也很会观察现场的气氛去做丢接球的回应，然后你就会看到他就是他会一直灿笑，总之他会一直灿笑，那个笑我最喜欢，说不定是收视高点。对对，他只要一笑就直接啪加5个百分点，李玉玺给我笑，然后整场李玉玺在那边讲。因为玉玺的妈妈拿手菜也是臭豆腐，真的假的？我不知道他妈会做臭豆腐反正李玉玺也没有带来过啊。有时候从别人那边听到一些就是我不知道我好朋友的事情，我是很难过。李玉玺，下次你可以好好跟我讲一下吗？你在夜市有没有必吃什么东西？快乐 QQ 球，最爱 QQ 球，我每次去夜市都会找 QQ 球。一定不会吃的，排队的我一定不会吃，因为我很懒得排队。我都会吃排队的旁边那一家没有排队的，像我以前住在那个板桥南海夜市嘛，永远排队的那一家麻油鸡，我是念了大学4年我都没有吃到过，我都吃隔壁那一家没有排队的，我觉得也 OK 啊。你有没有觉得黄轩很难控？因为他本来就那样，所以原本就是我意料之内的，反正让你讲嘛，你就讲。可是因为我耳朵又有李伯恩在跟我讲话，然后他又要讲话，所以有一段很好笑嘛，就是他黄轩讲完之后，我就说好了解，然后他们两个说你最后有了解，我说啊，因为我这边在听 podcast， 所以我就面对黄轩这样滴滴供，你就给他一个句点就好了。因为重点是黄轩有时候讲什么我们也听不懂。对啊，你叫他第一次跟讲第二次也不会一样啊。我觉得有蛮加分的。宁夏那真的蛮帅的啊，讲同一个吧，而且他们是第3代就是平头的是哥哥，然后那个娘娘喜欢的是弟弟。今天就是我们的光头帅哥也很多，
有，我刚刚一上来休息室的时候，就有这一排一系列光头，我以为我来到少林寺，我想说今天是要干嘛？干嘛？讲到颜值，因为我们下一集也是帅哥玉玺。玉玺。对，那会不会你觉得这个节目我们如果靠帅哥也是可以是走出一片天？你说，哎。但也只有玉玺吧？什么话？还有志伟哥，感觉他很有钱。对啦，当然都是啦。因为我不知道下一集的老板是什么样子的那个 vibe， 所以可观察。你们的衣服颜色都没有讨论，都是一样的。对呀，很奇怪。就人家今天大家就说蓝色，其实我们吃东西口味也差不多，可能因为大家都用自己的地方的口味。去尝这些东西，所以变得给的分数就很接近。主办单位找一个来自香港的，一个泰国的，一个韩国的。首先你不是很熟悉这个地方，不是每个夜市你都去过，你只是站在你是一个游客，到底这个口味适不适合你？第二呢，就是你用你自己的地方的口味去吃这个，第一的感觉是怎么样，就变得大家都没有感情在里面，不会说这个是我常来，我听说这个夜市很有名的，都没有，完全从一个很公平的去评分这样子。蚵仔煎可以，我也喜欢吃蚵仔煎。我觉得在台湾来讲也是一个比较有名的菜。这次的赛制多了一个叫评审的评审，你自己觉得黄轩刚刚那个表现怎么样？我觉得这个很好，因为什么？刚刚我就讲了，我们三个代表不同地方，他就代表很 local 的。有些我们讲的，他觉得不认同，因为我们台湾就本来是这样子的，为什么他要这个？因为我们就可以讲出他们的心声，他可以用这个来平反。我觉得这个是很好。你们今天是第一次碰面吗？还是之前有遇过？第一次碰面，哇，他嘴很溜啊，很厉害啊，非常好。我觉得他刚刚好可以达到我们的平衡。推荐台湾人去香港必吃的3样东西，当然是煲仔饭呢，就这个是我们的特色。鸡蛋仔啊，避风塘炒的东西，比如炒蛤蜊啊，炒螃蟹啊，这些都是就海鲜在香港是比较特色，因为我们四面环海嘛，而且很新鲜的，讲到自己口水都流出来了。所以这些也都是你爱吃的。爱吃的，对。还有一个很特色的叫碗仔翅，鱼翅的翅，虽然叫碗仔翅，但是里面没有鱼翅的，只有鱼翅的东西，就粉丝在里面，吃起来有点像鱼翅，其实它有点像酸辣汤，它有笋丝，有可能鸭血，可能有都是一条一条的东西，然后有一些就是你吃起来感觉里面好像有鱼翅，但是它没有。小时候香港其实生活的是比较不是很有钱的，所以很难吃到鱼翅。所以你听到鱼翅这个名字，你很兴奋，永远在球场的外面啊，晚上的夜市啊，就会有碗仔翅，一档一档的推着车子来给你一碗这样子。那个时候很便宜，几毛钱一碗，所以它怎么可能有鱼翅呢？但是你现在看到你还是想吃，你就会吃到这个，你会想起小时候的东西这样子。大家好，我是来自宁夏夜市棉花冰蚵仔煎的参赛选手。刚刚比完了嘛，心情怎么样？我觉得跟我想象的有一点落差，但是其实比赛整个过程是有趣的。应该说平常上班的时候也是就是跟人接触嘛，那这次是跟机器然后互动的那种感觉，其实跟我们平常在店里面其实是不太一样的感觉。制作的过程中，主持人也会跟我们就有点像聊天的感觉，对，也会让我们没有那么紧张，在比赛的环节过程中，黄轩老师非常喜欢我们的，就是我们的料理，我会感到很开心，因为本来就不是说一定要争取第一名啊，但是我会觉得说，希望可以把这个蚵仔煎是每个夜市都有的东西，但南北口味一定是不一样。那我也想说，我们就坚持最好的东西，然后希望可以让更多人认识，甚至可以发扬国际。这样。刚刚其他的评审对你的颜值给予很高的评价，你自己怎么看？什么小绰号之类的？没有，让你强烈吸引到一位评审。评审那可能是娘娘的部分。那你觉得他怎么样？很漂亮啊，萨瓦迪卡。所以会有客人是冲着你的颜值来看你？不会啦，不会，太夸张了。大家是好好享受美食就好，然后有机会多来宁夏夜市。宁夏夜市确实是一个以吃为主的夜市，里面有新的，也有很多就是50、60年的老店。宁夏夜市有千岁宴这种东西，就是20到50年以上的店家的料理就叫千岁宴，欢迎大家都来
宁夏夜市逛逛街，来体验我们传承50-60年的美食。我是在高雄瑞丰夜市，我卖这个蚵仔煎烧烤，还有卤味。今天拿到第1名的感想是什么？很高兴啊！本来做吃宗旨就是做最好吃的，客人吃的高兴，我们也高兴啊。各有千秋啦，但是我的蚵仔煎我是经过研发，那个混浆跟酱汁都经过特别的研究。今天的比赛的结果跟你预期想的一样吗？差不多，就是有这种自信，对，客人来我这边吃了蚵仔煎，大家吃起的话都好吃。那你昨天晚上有没有紧张到睡不着？平常心啊。自信的话就平常心啊。大家好，我是哈拉台的盖瑞。大家安妈妈，因为现在也晚上9点了。没错，也是从早到晚。大家辛苦了。你是谁？我是杰尼，我是杰尼。有点想说拜拜了。我们要玩残酷2选1。好，我们听听看多残酷。答错了会怎么样吗？旁边会掉铁板下来啊，开动什么之类的。你想要长得很丑但非常聪明又有才华，还是要长得超漂亮但很笨什么都不会？但是选长得超漂亮，因为我想要过看当一个漂亮的人的生活是怎么样。盖瑞感觉怎么样？很爽吧？我不太知道。真的漂亮，然后的人头脑不清楚的话，也可以过得很快乐。对，因为有时候什么都不知道，反而更快乐。你看又漂亮又快乐，那不是很好吗？对啊。对啊。如果你有一个难以启齿的秘密，你会选择让家人知道，还是让喜欢的人知道？怎么那么会问呐？还是喜欢的人就是难以启齿的秘密？你不要乱讲话，我会被你们害死你喜欢我啊？好，我想一下，应该跟我喜欢的人讲吧。他可以接受的话，他就可以接受；不能接受的话，也让我认清一个人。如果你今天在路上突然裸体，你会遮脸还是遮重要部位？我应该会遮脸吧。我跟你的想法一样。对啊，你谁会露脸啊？露脸就反正也没有人看出来我是谁啊。娘娘就露脸，娘娘露脸，他是想让大家知道他裸体吧？他可能比较喜欢被认出来。大家好，我是李玉玺，今年31岁。只要一笑就直接啪加5个百分点，5个百分点。身高182，对，星座是牡羊座，黑型哈。这是我第一次参与就是要当评审的节目，这样，所以其实蛮紧张的。那你去夜市都会吃什么？我很喜欢吃臭豆腐，然后欧阿米刷，然后鸡排这样子。我今天的衣服的那个设计的感觉呢，就是那个包烤鱼的那个纸。原来是这样吗？对呀。现在才知道也拍了一整天。因为就是要跟那个夜市有关。对，那你的嘞？我的就是今天走一个K-pop idol 风。对，因为呢 K-pop idol 一定要来台湾吃夜市美食。对，没错。现在走起来吗？你真的是天才是不是？我念过硕士，不好意思。一定要去夜市。对。吃什么？绝对不是臭豆腐。我姐上次来夜市，然后我请她吃臭豆腐，她说为什么要自己付钱吃这个东西？我跟你讲，臭豆腐，我的姑姑呢，其实她的那个嗅觉已经就是没办法闻到什么东西了。对，然后她吃臭豆腐呢，她说她很臭，就是臭到连没有嗅觉的人都觉得臭了。突然没有嗅觉，对，突然就觉得哇好臭这样。我心里说，就是你根本没有闻到啊，在变臭什么这样？说泰国没有这种很臭的吗？有啦，泰国有很多很臭，榴莲呐。榴莲。怎么了？可是要吵架是不是？我才不喜欢泡菜嘞。我没有说泡菜，臭豆腐比较喜欢，榴莲在后面。所以呢，泡菜配那个臭豆腐是绝配的。好，放起来，好吃。来，我们来请我们的来宾。今天这样参加我们的这个节目有什么感想吗？很开心，今天可以来到这里，这样子，没想到休息也要访问，根本没有让我们休息。今天你一次吃了9家这个臭豆腐，你有什么感想？嘴巴很臭。没有啊，是吗？超级香的嘞，身体也很香哦。
你有没有压力很大呢？其实压力还好，因为我的评分不影响到实际他们的去留啊，所以其实还行啊，就是好好享用美食这样。所以你今天最不看好哪一家夜市？我现在可以讲这个吗？对啊，可以吗？我忘记这里是哪里了？你给的那个夜市比较高分的，对我们来说比较低分的话，你会玻璃心吗？我会生气，我会离开，我会离开现场。那等一下就狠狠的敲那个锣，是？对对。我其实不太敢敲为什么？就是好像打断你们的感觉。没事，尽量打断。公平公正，非常的real 的。因为有时候我们也不知道要讲什么话，有点效果。拜托帮忙看看。对。那李玉姐在家里不是都会吃妈妈的臭豆腐吗？就是妈妈的臭豆腐是哪一种臭豆腐呢？妈妈臭豆腐是用蒸的，对，所以这次真的会比较高分一点吗？没有了，就不会把妈妈的这个列入评比。好，那最后一个问题要放你走了。还有，你现在有在谈恋爱吗？我现在不是跟你在谈恋爱，我们刚才不是已经约好了？刚刚经纪人在那边瞪我。要结婚了？哎，对，他刚刚要跟我结婚呢。对啊，用臭豆腐。对呀。你的居留权是这样来的。对呀，跟他结婚拿到永久居留证。到后面有对两个。有那个林正辉是我的本名。